所以生活当中你在焦虑的时候，远离那些你认为那些大师，那些教你怎么赚钱的专家，该赚的钱一分没赚到，然后该踩的坑呢，很多人一个都没躲过啊。最近很多粉丝跟我交流，我说最近比较难，然后对于未来对于当下都比较焦虑啊，而且这个时候呢求助于很多大师教你怎么赚钱呢。这个时候我跟你说啊，现在很多伪专家伪大师喜欢呢把简单的事情给你搞得特别复杂啊，说的神乎其神。这种人呢，他一般有一个共通的特点，就是他们有一个非常独特的闭环的一个逻辑，这个逻辑的目的性是很强的。你初接触你感觉很有道理，你是很难推翻他的逻辑和理论的，但是你稍不留意啊，你就会被他 PUA。 这种人的逻辑思维一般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不可复制重现，然后不能对结果负责，而且不符合底层逻辑。真正的高手，真正的高人，我告诉你们是什么样的啊？他一定是有化腐朽为神奇的能力，对某件事情是有深刻的理解和认知的。他可以很简单的把你认为很复杂的事情啊，简单明了的、言简意赅的跟你沟通，并且你是马上可以明白，可以在自个的认知世界里按照自个的逻辑和理论复制重现的啊，这叫高手。所以生活当中呢，首先你在焦虑的时候，远离那些你认为那些大师、那些教你怎么赚钱的专家啊。但凡是把自己说的神乎其神、吹牛逼吹得很大的人啊，完了之后呢，离他远一点。人的认知能力是非常重要的啊，认知力呢，决定于你能看到一个什么样的世界；你的心力呢，决定你是否能够进入到那个世界，并且决定了是否你能在那个世界当中获取你想要的一切。真正驱动一个人前进或者是稳步发展的力量是什么力量啊？叫心力。而且呢，一个人事业的边界啊，是通常取决于你的内心的啊，也就是心力。心力是什么呢啊？我这里这样跟你们讲啊，心力是你自身的思维能力、精神体力，集合思想和才智，发自内心的特别想着去做好一件事情的那种精神的力量。我特别喜欢一句话，说这句话这样讲的，就是不疯魔不成活。当你对于一份事业啊，就是说几近癫狂和热爱的时候，那一般你就离结果不远了啊！我不知道我这样讲你们能不能听明白啊？再说当下这个环境啊，包括车啊、表啊、珠宝啊，流动性就是明显的降低了，这个大家伙都应该知道，价格也掉得厉害。但是还有那么些人啊，就天天喊着涨价，就不能说掉，当然基本上都是从业者，这明显是有点搞笑的。市场呢是不以某个人的意志进行转移的，该发生的它一定会发生，该来的一定会来。但是呢，任何事情都是有一定规律可循的，流动性的降低和价格的下跌会造成更多的机会，你们想是不是啊？不管哪个行业，你价格越高，你的销售难度越大，你不一定能够多赚多少钱，而且会拼得比较厉害。如果价格回归到合理区间，哪怕它是矫枉过正的掉多了啊，销售难度会降低，利润并不一定少。而且每次在价格下跌到一定程度扬起的过程当中，你就能享受到复利所带来的飞跃啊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呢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啊。当然呢啊，我还是认为当下机会更多，至于机会在哪，有的时候大家安静下来自个考虑一下，想一下啊。就是关于粉丝的问题，我会出视频，完了之后说我自个的观点，不一定对啊。老家山东淄博，我是飞驰，然后语言粗俗啊，也没什么文化，大家伙交流嘛，交流产生碰撞，碰撞更加接近真相啊！好了，飞驰出品牌，并不精品，喜欢飞驰的，希望记得加关注，爱你们。